冬天到底应该怎么玩才爽？这是我被暴风雪困在山里的第11个小时，还好提前把全地形履带车改成了安全屋，然后啤酒配上下酒菜，这几个要素放在一起，没有人应该能拒绝吧？现在晚上8点钟左右，这雪下的已经超过24个小时了，整个山里还有交通全都封了。我们今天就在履带车里过夜了，走不了，这个山里所有的车都上不来。我要下去的话，这个天其实也挺危险的，咱们就不动了。先把火生上，然后再干活。现在车里堆满了东西，等会儿带你们看一看。从车里到车外啊，哎呀，堆的全是。然后我在外面搞了一大堆柴火，等会儿咱们深夜把这个柴火给劈掉。这两天黑龙江到处现在都是红色暴雪红色预警，这也不例外。哦，好冷啊！这折腾太长时间了，有点冷，但是今天温度可以，因为下雪啊。把火升起来，室内收拾一下。现在是6点半，报到晚上9点有大雪，甚至暴雪。我们必须在暴雪之前把门口那些柴火劈好，然后拿到屋里，要不然明天就全都湿了。这是咱们工具区，一会儿柴火也放这里。还是以罐头这些东西为主。哎，今天想去买菜了，但是这个交通太不方便了，就没去上。把这些袋子拆开，这些袋子里是地毯，给这个车里边整的特别滑，需要铺地毯。目前这个报的天气预报是小雪啊，没有错，是小雪，大雪还没来。如果说晚上下大雪的话，今天晚上会过得很爽。2罐酒，2罐啤酒，皮，还有一个香肠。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车有没有印象啊？就是在《三体》里边，大西洋岭红岸基地，叶文洁他们工作的时候，用就这个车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印象？本来冬天就开不走，现在更难开了。我们这边温度现在是零下30多度，今天因为暴雪相对暖和一点，等到过段时间这个温度更低，这个发动机就彻底打不着火了。如果要想开走，还真挺费劲的，是个麻烦活。这辆车的最高时速大概在30到40，它有3个档位啊。你开到第3档的话，速度最快应该能30多，我估计应该达不到40，相对来说是很慢的。我再带你们看一下周围的环境。哦，还是雪下的多厚。小时候在漠河玩的时候，一到过年的雪量就这么大，真的是好几年没有赶上这么大的雪量了。把灯熄这儿，然后把这些柴火解决了，得放车里。哟，这车里，你们知道车里为什么这么黑吗？因为没开灯哦。这给我浇的。
看也再出去最后一趟，我们把柴火劈了。哎呀，好温暖呐！但是这个门得关上。哦，深夜劈柴。正常来说，这个门应该关上啊，保暖一点。但是好看嘛，咱就稍微浪费几根柴火。柴火劈完，进屋的时候再把门关上吧，就先开着吧。这些柴火咱们主要劈一下长的，短的我这个直接就能放进去，长的不行。这个安静的小屋，超级温暖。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冬季暴雪来临前的安全感啊！看看，哎呀，虽然说看着没有那么多吧，但是一个人用的话也够好久好久了，可以使。这柴火确实还是湿了最，没办法啊，雪下太快太大了，这才多一会儿，我先一会儿处理。太热了，我的妈呀，太热了，我不行了，我要开门出去。现在我感觉我在桑拿房里，透气，我要透气，啊，不行了。真过度了，这个保暖做的屋太小了，你知道吧？还在下雪，但是雪比刚才小了不少。我们今天晚饭都有什么呢？一根哈尔滨红肠，没啥用啊。然后一个鱼的罐头饭，下酒菜不就是今天？知道这个暴雪封天的好处在哪儿吗？除了爽以外，就是可以喝酒了，爽上加爽，不用下去了，反正也下不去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，真的。我现在把这个门打开，完全感觉不到，炉子烧太狠了，这温度烤的我都感觉跟桑拿房没啥区别了，已经。不行吗？这还行，外边摸着已经，外边摸已经热了。里边不行，再烤一会儿。哎，太幸福了！整个地区都是暴雪状态啊。对，然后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平时不太看私信，兄弟们知道吗？你们要是有问题的话，尽量是在评论区我能看到，私信的话我很少看。然后你们都特别好奇，我是不是团队？没有啊。就这破环境，我问你，我要是招人的话，谁愿意跟我来这环境？我一直在山上待这么多天，而且资源都是我自己一个人用的，没人愿意跟我来。更别说了，有时候找我朋友来拍视频，我都感觉不太好意思。我去的地方都太死亡了，这些地方，就这些小菜啊，配上酒，我差个蘸酱菜，配上啤酒，真是绝了。来吃块鱼肉，啊，不吃，不吃，我吃。再来个，哎呀，
还把门关上吧。其实你说有时候我下山我去找一些吃的，我都不知道吃点啥。你们有啥想推荐的，我可以买来尝一尝。我有个计划，就是这两天不是下雪吗？等到过两天雪小点，把这个车整着，然后买一堆物资，够3天或者2天的，往深山里去走，2、3天不回来。在外面打造一个铁箱子，带上锁，那个就当冰箱用了，把物资全扔到里面，然后开得远远的。我不知道附近地形什么样，如果说有河或者有湖，那更好了，直接带上渔具，带上冰锥，能去钓鱼。这就只能等这两天不是大暴雪吗？只能等这2天大暴雪结束以后拿无人机飞呀。好吧，我带你们出去溜达一圈吧，不行热上火了。你们看上期视频啊，上期视频的时候这车上都没雪，你们看看这期视频下了多厚啊！短短24小时啊！天哪！哇！这就是为什么推荐你们穿高帮的鞋啊，然后拿你的裤子把这个帮给盖住啊，这什么事都没有，不会往里灌血了，很舒服。你说我在户外待这么久，突然感觉没什么意思啊，不是那个没什么意思，就是在无聊。看明天雪能不能小点，要能小点的话，我回林场把那个电脑拿过来。把电脑拿过来，在里边玩什么游戏呢？漫漫长夜，我说太变态了，在这大雪寒天的地方玩漫漫长夜，准备休息了。就是目前这些装备都没有做这种固定嘛，大家没有什么好办法能给这些所有的装备做个固定，然后开车的时候就散了。大家有什么想法的可以发在评论区，然后我研究一下子。